千万不要和风打架，就算你的武功再高，风伤不到你，你伤风了，你就会感冒。许仙送了白娘子一顶帽子，白娘子一戴上去之后呢，她就动不了了。哎呦！后来才知道，原来许仙买的是鸭舌帽。千万不要和风打架，就算你的武功再高，风伤不到你，你伤风了，你就会感冒。许仙送了白娘子一顶帽子，白娘子一戴上去之后呢，她就动不了了。哎呦！后来才知道，原来许仙买的是鸭舌帽。千万不要和风打架，就算你的武功再高，风伤不到你，你伤风了，你就会感冒。许仙送了白娘子一顶帽子，白娘子一戴上去之后呢，她就动不了了。哎呦！后来才知道，原来许仙买的是鸭舌帽。